这天是热呀。从这底这块砸，完了之后裂，我去站。干啥呢？那方？我砸车呢。砸谁车啊？我自己的。好好的砸，疯了你啊！太宽，盲区太那啥了，我这根本就看不着，总挂人车。那你要凿啥？凿风挡啊？啊，要凿它呗。那也不能凿它，扯淡呢，多冷啊，凿它。凿那有啥？冷的现在都热啥样了？这大夏天的。那你冬天呢？冬天再上呗，一块玻璃几百块钱，你挂一次车几千呢。那你，哎，你这招可不行，你上我车我教你两招吧。你来吧来吧，不是你来吧。这谁教的招啊？你这不也大众车吗？我这也大众，不是你那车没有那个倒车影像啊？哪有倒车影像？低配车差好几万呢，当时买的时候。那也不能使这招，谁教你呢？我自己想招啊。想那招，你装个后视镜吧，得了。谁没有后视呀？你这玩意咋能动呢？俩屏看了吗？炸一半儿，这个是后面、啊、你这能录像没意思啊？对呀、啊、你这后面蹲个小猫小狗都能看着，还有啥盲区了？你这有意思啊，这广角还挺大呢。对呀、啊、前后双摄双录的。那你就光能录像没啥意思。光能你在家如的谁要破坏你车你也能看着我用手机啊？啥意思？能远程呗。对呀、啊、妈呀，打开导航，没见过啥吧？请为您导航。这还电子狗啊？对呀、啊，语音播报的导航，你可以语音跟他说地理位置，直接给你导航了。实时语音说呀。对呀、啊，哪块有拍照测速，第一时间就告诉你了。妈，这个行啊！啊，切换 AR 导航，还有实景的呢。还有实景，嗯，这能看着路线的啥的，能看着实景的。啊，我要去个外地啥能用呗？这直接跟他说就行了。你听歌啥的也方便呢。还能听歌？打开，别催了，别催了，打开音乐。就语音说就行，同两句要声音，好音质，酷我音乐盒的呢。对呀、啊，还催啥呀？妈，那个、拉倒吧，我走了，大哥。咋的？凿玻璃去了。不是你凿为啥呀？你这玩意好几千，我能买起吗？七八千，我整那事儿去呢，我回去凿。几百块钱带流量？几百块钱啊？啊、嗯，带流量啊？那不会安装啊？给带安装的还安装啥呀、啊？那我大哥我咋整？关注你呗。关注我得了吧？行。凿风挡。